有一位俄罗斯的渔夫正在进行冰钓，他辛苦地将钓上来的鱼放在冰洞中保存。一只北极狐悄悄地从远处走近，想要偷走冰洞里的鱼。渔夫当然不愿意辛苦钓到的鱼被偷走，于是他大声喝止北极狐。虽然北极狐被渔夫的声音吓退了好几次，但他并不想放弃，不停地试图接近洞口，希望用可爱的眼神融化他的心。虽然被渔夫骂退了多次，甚至还尝试从洞口旁边偷挖，但北极狐的超萌模样让渔夫忍不住笑了出来。最终渔夫大方地将鱼送给了北极狐享用。Это я за фокус с выкапыванием. Красавчик.